，A 是矩阵 ，A 绝对不会等于 lambda。可是，在方程式的概念上，它们是一样的，同意吗？好，那我今天我要求这个系数，阿法贝塔，我可不可以讲成我是要求这个系数？阿法 lambda 加贝塔，可以吗？它就等于1了，懂我的意思吗？这样听得懂吗？我要求这个系数的时候，这个方程式向来是求这个方程式嘛，因为我刚才说 A 的角色跟 lambda 是一样的，听得懂吗？可以哈，可以的话，我们就来求个题目，来我们看一下，我们来看那个415页，415页啊，课本那个3×3的，然后我们来看一下。它没有很难，但是它需要一些计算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好，我们看这个方程式，我们一步一步来哈。这是 SOP 哦，看一下 ，a 等于多少？1负2，帮我念一遍。负1了，然后呢？好，这个 a 给你了，可不可以求它的特征方程式？可不可以？怎么求？怎么求？绝对值，所以我取什么？1减lambda 1负1 2 1 0 1负1，对不对？点，对吧？可以吧？好，那这个方程式是不是我们要的？其实不是哈，因为我们其实要求的是什么？我们上套在求它的3个根啊，我要求它3个根，3个根是多少？好吧，我要求1减，你们算一下好不好？练习一下，1减lambda， 2减lambda， 负1减lambda， 然后多少？减1加0减0减到1减lambda， 是吧？是不是减1减lambda？抄错，右上那个就错了。1负2，哦，对不起，负1 2 1，好，重来。所以是1减lambda， 2减lambda， 负1减lambda， 对吧？然后点，好的，我就不算了。拉玛等于多少？拉玛等于多少？负1 1 2，拉玛等于多少？负1 1 2，把这算出来了嘛？答案对不对？对。为什么对？不知道。这个答案合多少？这个合多少？合多少？2。这个合多少？2。OK 吧？这个教你多少次了？3次。不止啊。好，我现在知道负1 1 2的时候，我可不可以求我要的系数？我要的系数。我要求它的系数，对不对？所以第一步是什么？求什么？求它的根，对吧？求它的那个特征值，可以吗？求特征值，特征值你有几个特征值？3个，你可以解几个方程式？好，方程式长什么样子 ？A 什么？等于多少？我看课本的写法跟它一样。C0 C1 C2，好 ，C0 多少？这3×3对不对？2×2呢？就这样子而已嘛。2×2你有几个？你有几个特征值？2个，可以吧？这会很难吗？不会。那你有几个特征值？哪个是你要求的？哪个是你要求的？哪个是你要求的？这个东西是我要求方程式，它跟谁一样？它跟lambda n 对吧？C0 加 C1 lambda 加 C2 的lambda平方是一样的，为什么？这叫做克莱汉密尔顿。那我就告诉你说，凡是满足特征值的方程式，我矩阵一定满足，反过来也是一样，知道吧？再讲一次，满足你特征值的方程式也满足我什么矩阵，所以我反过来说，满足我矩阵的方程式也满足什么特征值的方程式，听懂吗？这是同一件事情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现在有几个未知数？
哪个是未知数？哪个是未知数？C0、C1、C2。哪个是已知 ？A。现在没有 A 了 ，A 是我们等一下要求的。我们现在是在看这个方程式，对。谁是已知？浪打。阿打有几个？3个。好，多少？负1、1、2，对不对？加进去嘛，所以求什么？负1的 n 次方等于 C0加多少 ？C1 乘以负1加 C2 乘以1。然后1的 n 次方等于 C0加 C1 乘以1，乘以 C1 加多少 ？C2， 然后2的 n 次方等于多少 ？C0加2倍的 C1 加4倍的 C2。请问大家会不会求 C0、C1、C2？会不会求？不会求的举手。举手不会求。n 不要理它，它就是个数字。请说。然后为什么 C2 不用乘负呢 ？C2 要有4个位置。它是平方啊。哦。可以吧？乘以1，这样正常一点，可以吧？所以哪几个式子 ？C0 加 C0 多少 ？C0 减 C1 加 C2等于多少？负1的 n 次方，然后 C0 加 C1 加 C2等于多少？1啊，1啊，1的 n 次方也可以。然后 C0 加2倍的 C1 加4倍的 C2等于多少？2倍的 n 次方。好，第二方程式，我可不可以两个加起来？两个加起来多少 ？C0 加 C2等于多少？1/2的负1的 n 次方加1，可以吗？可不可以？加起来可以吧？然后既然 C0 跟 C2 是有这个也要 C0 跟 C2 嘛，所以我变成怎样？这可不可以乘以2？乘以2，乘以2，乘以2，然后乘以2，然后这两个加起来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吧？随便找。3C0加多少？6C2，所以是。C0加2倍的 C2等于多少？1/3的，是1/3，除以3嘛，1/3 2倍的负1的 n 次方加2倍的 n 次方，有没有错？有没有错？没有。那这样子能不能求 C0跟 C2？好，这个是1，这个是2，这个是3，这个是4，这个是5。好，我5减4，是不是就求出 C2？大家就是 C2 求出来，所以 C2等于多少？就是1/3的2负1的 n 次方加2倍的 n 次方减掉1/2负1的 n 次方加1的 n 次方，假设这样写。好，等。所以你会求出 C0，好，基础学出来会求出 C0， C0 C2 知道会求出 C1， 懂了吧？会不会？但你要问说。n 怎么办 ？n 是你要带的啊 ，n 是我要带的啊。好，什么东西 ？C2就等于那一串。C 什么 ？C2等一下，对，就这串。就这一串。老师，你的第5式是不是写错了？我第5式写错了。这个是。2个相加。1跟3相加。对啊。我这个乘以2倍嘛。然后这个是3加6嘛，变成3加6，那我全部除以3嘛，随便因为我要变成1啊，除以3，这就是1/3嘛，这不是这个加这个吗？有算错吗？这个可不可以减？你看哦，2/3减1/2嘛，这个可不可以减？可以减，这2/3多少？减1/2嘛，所以等于多少？2/3减1/2等于多少？6/4减3，答案就1/6嘛。所以出来是多少？所以 C2 等于多少？1/6的负1的 n 次方，然后那个什么，加1/3 2的 n 次方，然后加多少？减到减2/1，其实就这样的意思，知道吗？我
系数就这个东西了，可以吗？你们可能有困难是说这个东西怎么解？它就是一个数字而已，你不要理它嘛。它就是一个数字嘛。2的 n 次方啊，3的 n 次方，那个不要把它，为什么？我为什么要这样写？我的话答案等于多少？看课本答案了。课本答案等于多少？好，课本答案就写出来了啊，它就这样算。他没跟你讲过程，我刚才跟你讲过程了哦。我刚才跟你讲，我教你怎么算，课本没跟你讲，直接给你答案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叫什么？西零等于多少？西零等于多少？1/3的多少？3加多少？负1的 n 次方。它是用 n 啊 ，a 的 n 次方减到2的 n 次方。西等于多少？减负1的多少？西2等于多少？请问这样可以吗？请问这样可以吗？请问这样可以吗？我只跟你讲方法啊，第一个你们就要自己算了。请问这样可不可以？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吗？概念上就是说，我先求出3个什么特征值，求完之后，我带这个方程式，我求出什么？求出那个西0跟西1跟西2，如此而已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问题？有问题？有问题吗？举手一下。什么问题？不会算的。慢慢思考。慢慢思考。好，这个有什么用？假设我今天修 A 有没有？我们刚刚那个 A 在哪里？ A 跑掉了是吧？你们现在所有人帮我看一下 A 2好不好 ？A 等于多少 ？A 等于多少？1负2，然后 B 这个1负1 2负1 2 1是吧？0 负1。好，所有人求 A 平方好不好 ？A 平方多少？看一下。A 平方算一下。然后这个东西变成什么 ？m 等于多少 ？m 等于多少 ？n 是不是2 ？n 是不是2？所以我西0多少？1/3吧，3加1 2嘛，减到多少？4等于多少？0嘛。A 0是西0是不是0？西0是不是0 ？m 等于2的西0是不是0？然后希望等于多少？2的1减到负1的平方也是0嘛。都是0啊，哦，废话，因为西2等于1啊，不用看了，西2等于1。好，我们看 A 3方好了 ，A 3方 ，A 3方可以吧 ？A 3方可以吗 ？A 3方可不可以？带什么 ？n 等于3 ，n 等于3， 3加到负1， 3是负1嘛，减掉多少？8，对不对？这是多少？3减负9负6，答案等于多少？是负2，是不是？然后这个是3的话是负1，所以1加1 2，这答案就是4，所以西2就是4，对不对？西2呢？负3加到3的话是负1，加3加1的2的4次方，46。16，等于多少？16，所以16减掉4等于多少？12除以6，2。所以我们就说 A 3次方等于多少？等于多少？负2i 加多少？4a 加多少？2a 平方，这就是答案，可以吧？可以吗？了不了解？就这个意思，就这个意思，可以吧？听得懂吗？那我一样，我可以求什么？可以求 A 14方等于多少？西0的 i 加西1的 a 加西2的 a 平方，点点点之类的。听得懂吗？太快了，哪边太快？
有人在睡觉，昨天太累了。有什么任何问题吗？你们简单算个2乘2好不好？来，先算2乘2，来开始。所有的人办一下那个，我们算一下2乘2好不好？那个算第2题、第3题，负1、3、2、4，来吧，算 a 负1、3、2、4 ，a 等于多少？负1、3、2、4，可以吗？西零跟西怎么说？什么意思？西零跟西1是不是？这个不对，求出来的啊。哦，我刚才是用 n， 课本是用 n 啊，就是改成 n 就好了。课本是用 n， 就从这里出来的啊。好，我们所有的人算这一题好不好？算 a， 来，所有人算 a 啊，这里删掉。所有人算 a， 来，所有人给我算 a。好，第一步求什么？第一步求什么？第一步求什么？很好，很好。a 等于多少？好，方法怎么求？是吧？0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对。然后怎么算？负1减λ，3、2、4减λ，没了。λ平方，负提出来，λ加1，λ减4减6等于λ平方减4λ减3λ。减10等于0，所以是255，对不对？正2，所以λ来多少？负2跟多少？对不对？负25，对不对？可以吧？所以求这种 a 的 n 次方，第一步求什么？求什么？特征，这方程是要特征值，然后第2步盖什么？第2步怎么样？公式求什么？你2乘2的话，你有几个系数？几个？3乘3呢？4乘4呢？会不会考4乘4？不会，因为你们都疯掉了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得到哪个？负2个5，没错吧？哈，负2跟5，对不对？好，答案对不对？和多少？和多少？和多少？对，答案是对的。养成习惯，知道吗？养成习惯。好，我要求 a 的什么 n 次方等于到 c0i 加 c1a， 也就是说λ的 n 次方等于 c0加到 c1乘以λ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克莱先生跟我们说，那个像矩阵跟特征值可以互换，对不对？对，可以吧？这是概念上方程式而已啊，实际上是不一样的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求谁？我们要求c0跟c1嘛。我们几个次数？2个带进去，所以多少？负2的多少 n 次方等于多少 ？c0加多少 ？c1乘以负2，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负2怎么来的？负2怎么来的？特征值嘛，特征值可以吧？第2个呢？5，对不对？这就简单了，2乘2简单的吧？对。好，那我现在看谁减谁？他减他好，所以我就是7倍的c1等于多少？对吧？我2减1嘛，2减1可不可以？变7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c1等于多少？1/7的5得到，可以吗？那c0呢？c0等于多少？c0是不是负2的 n 次方？n 次方加上2倍的多少 ？c1，对等于多少？负2的 n 次方加上2倍的2/7。我写错了，我手收到一个负2，对吧？应该这样来对吧？没错嘛？好，那好，那我现在可不可以合并一下？这是什么？这是1减2/7，对吧？
负一减7分之2，这是1嘛？这是7分之2乘上这个东西，这两个字我写好一点嘛。负2的 n 次方减掉7分之2的5的 n 次方减掉负2的 n 次方，就相当于1减到7分之2 1嘛，减掉7分之2负2的 n 次方，相当于多少？答案就是多少？7分之2的多少？7分之5，所以是多少？7分之1 5的多少？负2的多少 n 次方减掉2倍5的 n 次方，可以吧？所以我是把C0跟C2求出来了，D 跟C 求出来了，可以吧？因为我把它合并嘛，这是1嘛，减7分之2嘛，然后这个是负2嘛，这是负2嘛，前面还有7啊，所以我答案多少？答案就是答案多少？答案就是 C 多少？C0等于多少？7分之1的多少？5的负2的 n 次方减掉2乘以5的 n 次方，C1等于多少？7分之1 5的 n 次方减掉负2的多少 n 次方，可以吧？那我要求出 an 呢 ？an 等于多少 ？an 是不是等于 C0乘以 i 加上 C1乘以 a， 什么意思？就把它乘开嘛。这就 C0有没有？1001加 C1乘上负1 3 2 4，所以答案变多少？答案就是C0减C1，然后3倍的 C1，然后2倍的 C1，然后 C0减掉加上4 C1，这是 an。这是就 a 就这个样子 ，a 就把这个乘进去嘛，然后我C0是在这个值，把它带进去，答案就出来了。听得懂吗？听不听得懂？可以哈。也就是说，当我求出C0跟C1的时候，我就可以把什么？可以把 an 求出来。所以我 n 等于我要求2倍，我要求5倍、10倍、100倍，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。带进去 ，n 带进去就好了，听得懂吗？可以吗？这样可以吗？你听不懂，回答我问题，你怎么一直在摇头？不懂哦。好，你什么叫不懂？这条是不是卡在这里？你可能卡在这里，对不对？你从这个这样怎么来知道吗？不是这样讲啊。我们刚刚不是说，好，从头开始了，注意听哦，还有15分钟。假设我们说阿尔法 a 平方加贝塔 a 加伽马 i 等于0，这个有没有问题？这个有没有问题？我们先讲2乘好不好？好，我们把今天讲的复习一遍嘛，注意听哦。我们讲的复习一遍，2乘2这个有没有问题？没有问题啊。来 ，a 平方等于多少？负的阿尔法贝塔 a 减掉阿尔法伽马 i 有没有问题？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那 a3次方呢？两边乘以 a 对不对？两边乘以 a， 是不是负的阿尔法贝塔 a 平方减掉阿尔法伽马的 a 对吧？那我刚才不是 a 平方是谁的函数？是 a 跟 i 而已，所以是得到另外一个。贝塔贝塔什么啊？随便 c prime 的 a 平方 a 加到，我就不知道什么好了啊 a 随便好了，那个阿尔法的那个阿尔法 prime 的什么 a 加贝塔 prime 的 i 对吧？因为我平方是不是 a 跟 i， 所以我3次方是不是也是 a 跟 i？ 以此类推 ，a 的 n 次方是不是 C0？C1的 a 加到C0的 i， 对吧？它是这样来的，所以我2次可以变成 a 跟 i，3次可以要变成 a 跟 i， 因为平方变成 a 跟 i 嘛，所以我一定可以把它一直带进来，对吧？这样可以吗？所以无论如何，就是说你2乘2的时候，你一定可以把它展开到最低是谁跟谁 ，a 跟 i， 对吧？3乘3呢 ，a 平方
跟 A 跟 I， 对了吧？所以这是方程为什么关键？关键第一个关键是这个嘛？有没有问题？这第一个关键可以吗？第二个关键就是说，凡是2次以上的，一定可以写成什么？写成 A 跟 I， 这是2乘2的时候。3次的呢，一定可以写成什么 ？A 平方跟 A 跟 I， 对吧？因为我可以一直把它一下子就是一直把它化简嘛。我3次方变成 A 平，3次方变成 A 平方 AI 嘛，4次方变3次方变这个东西嘛，这样可以了啊。好，那这个如果可以的话，变成它公式在这里，然后这2乘2的，那我现在是可以写成这个式，这个式是这样来的，懂了吗？这式是这样来的，也就是说我的 A 次方一定可以写成什么 ？I 跟 A 的什么排列的组合，对吧？的组合是吧？那问题来了，怎么求这两个系数？那我刚才前面不是讲了吗？这还有跟我们说，矩阵的方程式跟什么方程式是一样的，特征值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方程式你要求它，我可不可以求这个方程式？可不可以求这个方程式？可不可以？可以，因为方程式是一样的嘛。刚才前面不是讲这个话吗？所以我跟它变成，我为了要求这个，我变求它，对不对？那请问它什么方程式？特征值嘛。刚才求过特征值嘛。所以你只要给一个 A， 我是不是一定有特征值？我有特征值，对不对？特征值是不是可以一定求什么？求这两个系数。我这两个系数就是谁？就这两个系数，懂了吧？这样懂了吗？所以我这样是不是可以求出我的 n 次方的通什么？叫什么？这叫通式，知道吧？共通的式子叫通式，就是那个相同的式子，它变成一个公式而已。你只要给我 n， 就把这个答案求出来，会了吗？这是2乘2的，2乘3是不是一直类推？好，下一个问题来，了。我刚才讲的是没有重根，对不对？对哦。重根怎么办？有没有学微积分学过？万一那个这样重根怎么办？加一个贴写。那个是楼梯啊。什么叫重根？重根是不是那个根的地方？什么叫根？根的话什么为理？是我们今天这个根的话，是不是这里要什么为理？这里为理，对不对？对。重根的话是这个地方斜率也为理。所以如果是重根的话怎么办？方程式怎么样？微分，这会不会微分？让它会不会微分？对谁微分？对啊，变谁？变的。这样，如果这两个重根，你有几个方程式？2个，可以解了吧？n 减1。哦，对。有没有？我在微分呢。哦 ，Thank you。太快，好，就这样子，这样会了吗？请看那个课本，来看课本。看一下课本，看课本。看课本啦，看课本啦。那个，课本好像有，是不是？课本有没有？课本没带课本。你们去看课本的哪里？课本的那个416页，416页，这个问题11跟12，知道吧？所以你今天如果重根，假设我今天是3乘3，我2个重根的时候怎么办？方程式怎么样？微分。所以你解方程式了，你2乘2是2个，你会2个方程式，就你重根那个根就微分就好了。重根那个根就是要满足它跟它微分那个方程式，听懂吗？会很难吗？会不会难？不会。然后还有一个方程式就是说，万一今天我的根是0，对不对？有个浪打是0的话，方程式更简单。可是我今天这个浪打是0的话，这个方程式会更简单。题目都有，知道吧？好，请问这样有没有问题？那个刚才你说。是先数字放进去再微分。先微分再放数字。好。先微分再放数字。你像这个的话，只有浪打而已嘛，所以希望等于多少？直接求出来了。所以2乘2重根法
反而很简单啊，西里马上就出来了。所以3个重根要微分2次。三个重根的话，微分2次，对。这3个是微分2次，本的话呢是微分1次，微分2次，对，以此类推啊。那什么概念是1次微分，2次微分等于0嘛？那3重根嘛，懂了吗？好，没关系，这些东西礼拜1再说，可以吗？好，我这个礼拜在忙科技部的计划，可能没办法，下个礼拜了。没有，我来，再最后一次哦。大家对讲的事情有没有问题啊？有没有问题？知道怎么来的吧？刚才说不行的，知道怎么来的吧？这是关键啊，这是关键。剩下还是怎么求这两个系数嘛，对不对？你要先知道这为什么变这样，这个你要先搞懂嘛。这是2乘2的，33你有几个系数？3个，因为你变成33一定是什么？33的话一定是 i 跟什么 a 跟什么 a 平方嘛。它们是不是最低的什么？最低的像基底嘛，它们是最低的基础，对不对？所以我3次方以上，通通可以降到这两三个东西，这样了解吧？那自己加系数是什么？那是你要求的。那是因为这两，它为什么可以用它来算？因为那个定理告诉我们说，它的方程式跟方程式是一样的，知道吗？所以把 a 想成什么？浪打，答案就出来了。浪打是谁？对真值啊，就这样子而已啊，有那么难吗？观念上很简单，关键就2个观念而已，可以吧？那接下来就是重根跟什么？根本就2个东西，一个是重根，一个是什么？根是0，浪法等于0。好，题目勾一下，然后题目算一下，回去算，5多少？5 9 5 9 11 12 5 9 11 12 13，这里5多少？好，这5题回去算一下。这个我期末考下礼拜4那天考到了，我们下礼拜4还要考试哦。然后元旦回来那个礼拜不考试，知道吧？元旦回来那个礼拜不考试。好，但是期末考前还要再考一次，叫做期末考的模拟考，可以吗？好。自己知道在说什么。好，下一个期末考。